这个女孩只是把手机送去维修，她的信息就被男人全部拷贝下来，甚至还在她手机里放入一张监控摄像，而她的一举一动就都被男人所监视。不管是她每天几点出门，还是晚上几点睡觉，都被她窥视的一清二楚。赶紧点赞加关注，评论区狗头保护。很快，男人就在本子上写满了菜花的所有喜好，然后再写上一个数字9，这将意味着菜花是他的第9个目标。而在此之前，他已经残忍杀害了8个女孩。当天下午，大壮就趁着菜花不在家，堂然皇之的走进她的房间，在检查到房间里有什么可以作案的工具后，才满意的离开这里。当晚，他就假装偶遇借机和菜花搭讪，并且还拿着音乐大师的假名片，想要谋取她的信任。好在这时父亲及时制止，把他赶出了这里。因为父亲觉得大壮看着就不像好人，于是让菜花提高警惕心。可此时的菜花根本不信，直接离开了这里。但他不知道两人的谈话已经被大壮偷听得一清二楚。为了铲除对自己拥有威胁的人，于是大壮决定先除掉菜花父亲。很快，他就趁其不备，直接用木锤砸了下去。而这时的菜花还对父亲的遭遇一无所知。与此同时，警方在一片荒山里发现了8具女孩的尸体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菜花的房间里也闪出一个身影，紧接着门锁就不停地敲击。